在一个不经意的清晨，我发现厨房桌上留着一张纸条，那张纸条上的字迹已经模糊不清，仿佛预示着即将发生的变故。纸条的内容透露出妈妈决定追寻自己的新生活旅程，她的字里行间流露出鼓励的语气：“你要坚强，加油前行。”我感受到了突如其来的孤独，仿佛被无情的现实抛弃。孩子的心灵因此受到巨大的打击，人生的梦想和希望瞬间破碎。我得知老妈的人生轨迹被她的黑道情人木村所左右，我内心的怒火难以平息，对母亲的行为无法理解与原谅。然而，心中的怒火转化为对那个叫木村的男人深深的憎恨。自那天起，我的生活中多了对北斗神拳的痴迷和学习。我追随着北斗神拳的主人公剑次郎，意图效仿他的英雄事迹。剑次郎胸前的7星伤痕成为了我心中不灭的标志。在一个险恶且荒废的社会背景之下，剑次郎的精神照亮了希望。他以北斗神拳的名义清扫罪恶，恢复世间的正义和平衡。北斗神拳的秘技，目标直指敌人的生命要道，一击必杀。拳法的威力之大，常常以惊人的爆炸效果作为终结。通俗的说，就是以精准的穴位攻击，掌握生死大权。这个孩子每一天的生活都被严格的身体训练和漫画阅读填满，坚持日复一日的锻炼和阅读，竟然不知不觉坚持了整整10年。阿笑在这10年的锻炼中，首次遭遇失败，开始反思和总结。他开始怀疑是不是因为找错了穴位，才导致没有击倒对手。但漫画中并没有明确标注穴位的位置，这让他感到困惑。于是他下定决心学习更为系统和专业的医学知识。他开始研究人体的解剖学、骨骼肌肉的构造和相互作用。在学习的同时，他从未放弃对漫画的热爱，继续深入研读。他甚至开始涉猎心理学领域，希望能更好地理解对手的心理。在锻炼强健的肌肉的同时，他也注重提升手指的灵活度和力量。他的生活仍然围绕着漫画的世界，汲取其中的智慧和力量。最终，他的努力得以证实，成功获得了按摩师的职业资格证书。24岁的小香正在一所专科学校努力学习，立志成为一名专业的指压师。每当放学铃声响起，他总是匆忙赶回家，心系着卧病在床的父亲。小香的夜晚分外漫长，他在夜晚的风俗店里辛勤工作，他独自承担着自己和父亲的生活费用，这是他不得已的选择。小香的按摩技术让他在客户中留下了深刻的印象，从而拥有了固定的回头客。然而，直到那个男人的出现，他一直不败的神话才被打破。不论尝试了多少种手法，都无法让阿笑感到一丝的快乐。最终，他用着剑次郎的口吻向小香传达了这些感受。理解他人的情绪确实至关重要，但再精湛的按摩手法，如果没有触及内心，亦是徒劳无功。阿笑稳稳地按压在神门穴上，轻轻地尝试着施展自己的技艺。通过观察他胸前的曲线和紧身裙的剪裁，推断出他的肩膀肯定背负着沉重的疲惫，而对应缓解这种疲劳的穴位正是肩颈。他全神贯注地将所有的注意力集中于指尖，然后用力地按压下去。没想到效果竟出奇的好，就这样，肩部的重压似乎一下子就消散了许多。然而，问题总是接踵而至，因此不正常的盆骨也在意料之中。要想有效地缓解腰椎的压力，就必须不断地施加按压，并轻微摇晃。当小香在这样的按摩下获得了如梦似幻的舒适体验之后，她决定跟随阿笑一同工作。在这个充满各种奇特装置的治疗室里，面试的问题实在是简单直接。询问他为何想成为一名指压师，原因无他，只是因为他习惯了为父亲提供按摩的温柔抚慰。自那以后，为身边的人提供肩部按摩成了他的爱好。在他看来，按摩不仅仅是一种技艺，更是一种能够带给他人幸福感的神奇力量。阿笑对此却不以为然，对于幸福这种虚无缥缈的东西，他总是嗤之以鼻。他修炼北斗按摩神拳的初衷，是为了用自己的双手终结一个男人的生命。他的第一位客人是一位大公司的老板，阿笑与他交谈时，完全采用了剑次郎那种简短而冷漠的风格。野田夫妇即便相伴45年，依然深爱着彼此，但老人的生命可能只剩半年，在生命的尽头，他渴望与爱妻再次重温旧梦，但是身体的不适让这个愿望显得遥不可及。因此他询问：你能帮助我们吗？阿笑利用北斗神拳的技巧刺激腰部的交感神经，以促进血液循环的效果。野田先生感到非常舒适，身体也渐渐恢复了活力。但当他转头望向妻子的那一刻，身体的力量又突然消失了。问题显然不在于身体本身，而是潜藏在心理层面上。此时他需要重新唤醒那份恋爱时的激情和冲动，但尽管努力回忆，却只能勾起些许模糊的记忆。阿笑斩钉截铁地宣称，他必须让这对夫妇享受他们的这个宁静而温馨的夜晚。紧接着定位四神聪顶端的百会穴，激活脑部神经，增强记忆力。小香好奇询问刚才的手法名称，阿笑解释说是北斗神拳与现代心理学的结合。如果对北斗神拳一无所知，还想精通按摩技巧，简直是白日做梦。我会确保你从头到尾逐字逐句学会。小香回家向父亲提及这位按摩师，他技艺非凡，却略显古怪。第二天，阿笑提出更高的目标，
希望将按摩提升至新的层次，最好是放弃夜店的工作。今日前来的客户，每个月都会做一次常规的肩部按摩。如果你能让顾客满意，我将正式聘你为员工，月薪100万，豪气冲天，但要求每周6天的工作日。这位顾客是个职业相扑选手，他在最近的比赛中败给了关森，对方采取不正当手段，暗中用肘击打他的眼睛。关森并未愤怒，反而安抚手下，仅因失利便生气，不仅有损风度，更会损害个人名誉。手下虽然认同，但不明白品行固然重要，但连续的失败会积累过多的压力，对身体不利，这不就是本末倒置吗？因此，为了缓解压力，一旦习惯就会得以放松。他每个月都会接受一次按摩。最近感到胃部不适，出现了斑块迹象，阿笑在旁观察着，先让小香尝试处理这样庞大的体型，需要正确的姿势来确保客户的舒适。小香起初显得有些紧张，按得太用力，但客户过于敏感，力度太轻又觉得疼痛。阿笑通过刺激足底的涌泉穴来缓解颈部的酸痛，通过刺激穴位以促进血液循环的效果。开始时的轻微疼痛是治疗过程中的一个自然现象，脚掌的每一寸都与身体的各个穴位相联系，从颈部的僵硬到甲状腺问题，再扩展至食道和肝脏的各种症状，同时进行精准的穴位定位，力度适度增加，达到32%的最佳效果。这样的方法才能让人体验到如同一部跨越凡尘的感觉。其实并不是小香的技巧有问题，而是需要找到正确的方法。接下来处理的就是紧张的精神压力。在幻想中，关森的对手嘲笑他实力不足且多病，还不如放弃比赛，回乡下种地去。而关森的心中则完全被品行2字所占据。阿笑首先刺激脚拇指的穴位，唤醒大脑的清明，然后针对太冲穴施压，以驱散心中的烦恼和焦虑。小香每月赚取的100万收入，终于让老爸有能力定期进行医院的身体检查。阿笑仍然无法忘怀与母亲一起度过的日子，在遭到抛弃后，他一直与祖母相依为命，内心充满了对复仇与北斗神拳的执念。当祖母去世后，他变成了孤独一人，现在他日复一日地期待着他的出现。记者九田通过出售情报给阿笑以赚取生计，如今几乎可以确定木村将成为黑道家族的下一任老大。他经常抱怨自己的腰痛，因此也遭受了不少性骚扰，情报仅此而已。如果有能力，就去解决他吧。木村对疑惑成为下一任黑道老大的消息感到困惑，尽管这样，他看起来并不讨厌这种传闻。在此期间，他试图对九田做出过分举动，但被拒绝。为了缓解内心的愤怒，他只能对手下发泄。在施暴过程中过于用力，导致腰痛问题恶化。九田小姐趁机向他推荐阿笑开设的按摩院。小香了解到这背后的真相后，感到非常难过。但为什么复仇要选择复杂的按摩手段呢？有没有更直接简单的方法？之所以选择按摩，是因为在过去30年里只专注于穴位研究，用其他方式复仇，岂不是对自身记忆的一种浪费？使用致命穴位能否构成医疗事故？次郎在法庭上的身影让人忍俊不禁，因此谋杀也需要智谋。小香听得一头雾水，同样感到困惑。那你打算怎么行动？非常简单，选用未知的穴位执行暗杀。1个月内形成血栓的可能性，2月后可能导致动脉阻塞，3个月内或因神经麻痹而死。随即引用剑次郎的经典语录：你已死亡，这一刻终于到来。30年的耻辱全赌在这一局上。九田和木村即将到达，小香若不愿见证杀戮，可离开。当木村踏入门槛，展现必胜的自信，不容浪费时间，立即开始秘密行动。九田面露狡黠，小香茫然失措。30年屈辱即将画上圆满句点。暗杀的穴位共12处，完成需13分钟。首先要确诊身体和器官的确切状况，但这家伙还有其他疾病，原来数年前患过胃癌，治愈后又患脊椎肿瘤，估计活不过3个月。阿笑感到困扰，木村可能比暗杀计划更早痛苦的死去，这30年似乎白费了，绝不能让他轻易死去。死亡也要有棘手掌控，计划总是赶不上变化，立刻行动补救。治疗腰痛多个穴位需要精准迅速的操作，没有能消灭肿瘤的技巧，如果还有一线希望，只能指望幸福的力量。此时阿笑心中战斗激烈，为了除掉木村，30年磨练只技，如今却希望他活下来。阿笑竟然想要救木村，难以置信。这与剑次郎的作风迥异，更像是义兄托奇，可能是北斗神拳中最为热血的人，纯粹无私，将北斗神拳技艺转化为治愈之道。小香仍满脸疑惑，对托奇的印象并不好，遭受了一番教训。电视节目内容仍旧莫名其妙，原来是一档按摩主题的综艺节目，参与者均是按摩界的大师，其中有气功高手老王、泰式按摩专家佐藤，还有精油专家阿布。阿笑对此毫无兴趣。小香直问是否放弃了复仇，名气一旦建立，木村必将重现。如果你愿意的话，还可以装扮成剑次郎亮相。阿笑对扮演剑次郎的想法非常着迷，在小香朋友的帮助下顺利完成报名。为了更贴近动漫形象，计划将衣物撕裂，还要让小香扮成尤利亚，同时穿着这套衣服时必须自称剑次郎，没有任何讨价还价的余地，立刻投入角色扮演。小香不情愿的同意，提出了一个问题：
询问是否为了复仇才参加电视节目，阿笑肯定的回答，但从他的表情可以看出，其实只是想享受扮演剑次郎的乐趣。第二季最强按摩师的争夺即将开启，本轮比赛只有1人能通过选拔，挑战3位按摩大师。第一季的前3名分别是老王、佐藤以及阿布。作为程序员，请欢迎第1位挑战者阿笑登场。主持人因受辱而哆嗦，别无选择，只能保持沉默。开启第1环节的比赛，素有最僵硬之人称号的老吉登场，他以铁一般的肩膀在僵硬界称王，让按摩师们热血澎湃。今日他的僵硬程度达到有史以来的顶峰，为了更好地展示其僵硬状态，他必须坐下，在接受按摩前还要发表嘲讽性的宣言，培养出一副铁一般的肩膀。在电脑前工作超过20年，运动对他而言是不可能的事，这辈子绝不会尝试，即使天降大雨也绝不会撑伞。撑伞的动作会使得肩部不自觉地进行运动，这独特的僵硬技巧至今无人能够模仿或超越。阿笑简洁地用了3个字回应，意义何在？这一幕在场的人都感到了深深的窘迫。这段故事的起点要追溯到老吉小学时期的故事，他的父亲为他置办了一台全新的电脑，自此他便沉溺于数字世界，对外部世界兴趣缺缺，自认为是电子世界的探索者，逐步步入了极客的神秘领域。成长之后，他仿佛注定要进入某个高科技公司，从事高薪工作，但这样的美好设想只持续了短短半年时间。他所面临的工作量如同地狱一般，无休无止，他几乎不具备基本的沟通技巧，沟通分数即可忽略，这导致他在同事之间建立了难以逾越的障碍。换句话来说，他的生活几乎只与电脑为伴，其他一切皆为空缺。随着时间的流逝，他的肩膀变得越发的僵硬无比。突如其来的一天，他意外成为了公司里的焦点人物，尤其是当女性同事尝试接触他时，那种快感让他仿佛飘飘欲仙。因此，僵硬不期而至的成为了他与世界沟通的唯一方式。再换个角度来说，他的世界里除了那份僵硬，别无所获。最终，他自豪地得出结论：我的极致僵硬，无懈可击。3位按摩界的大神们察觉到，问题不仅仅局限在肩膀部位。阿笑仅仅触摸了肩膀，就敏锐地发现颈椎同样存在问题。随即，阿笑运用了他的推拿神技，开始了治疗程序。推拿作为中国传统理疗方法之一，以其独特的手法调节身体经络，同时调和人体的气血循环，不忘嘲讽老吉在僵硬界的地位毫无稽之谈。如果他继续保持如此不良的姿势，生命的持续将大打折扣。颈椎压迫会导致椎动脉的压迫，最终可能造成血管堵塞。总之，我们的首要任务是让你变成一个能够挺直腰板的人。老王作为这方面的专家，对推拿的科学性进行了解释。推拿虽显粗糙，但实际上是精准的作用于特定穴位，就如同意大利面条，只有与编号42的混凝土相搭配时才能尽享美味。结合勾股定理，我们可以轻松推断出小青其实在胡说八道。解决了驼背的问题，接下来便是脖子的问题。只要施加力量的角度和强度把握得当，便不会对肌肉造成任何损害。左手稳定支持下巴，轻柔地将弯曲的脊椎矫正，精确角度下的快速摩擦技术使他能够自如地俯卧。老吉轻蔑地说，只是硬拉直了骨头。他自傲地声称自己的僵硬无人能敌。阿笑不得不佩服这位大叔，的确有2下子，但面对精准的打击技术，他的抵抗显得微不足道。老吉的抗拒让他的身体更加紧绷，尤其是在腰部故意施加压力，显露出防御的姿态。阿笑变换策略，对阳陵穴位发起疗效攻势。这种刺激只是为了分散对方的注意，等待敌人暴露弱点，以便掌控局面。按摩的本质是带来幸福感。如果老吉放松肩部，他认为这将带来不幸，消除了可能危及生命的问题。但若强行剥夺他的幸福，可能引发更多压力。从野田那里拿到的钱多到根本花不完，同时对他的惊人僵硬表示赞叹。这话只是为了显得酷。小象的忧郁眼神让人联想到尤利娅，再加把劲，他能变得更卓越。在这期间，木村也在赞赏节目，给出高度评价。接着又遭到久田的拒绝。小弟一边成为出气筒，一边预约了按摩。小象认为终于上了电视，应该利用这机会宣传。阿笑却觉得毫无必要。约20年前我救他一命，他心脏病发作时，若不是我，他早已离世。自那以后，他资助我学习了10年专业技术，获得了4个国家证书，并且买下了这栋楼供我开店。然而，越是优越的条件，越让他回忆起往昔。每当木村被人拒绝，不管是谁，都难免受些伤害。童年的阴影深深地扎根于他的记忆，每一天都痛苦不堪。因此，他誓要击败那个人。他的母亲带他回家的那天起，就知道他并非善类。半年后，他提出了无理的要求，遭到拒绝后，他的恶劣本性暴露无遗，日复一日的被虐待。最初母亲尚试图干预，但不久后，他也选择了漠视。渐渐的，母亲的面貌变得模糊不清。次日，木村来电接受按摩，针对腰痛最佳的是肾俞穴位。
运用适度的力度与频率进行全身按摩，尽可能减轻肿瘤引起的疼痛感。按摩后极致的舒适感，阿孝的计划才正式启动。不仅为木村提供折扣，还允许他无需预约随时光临，还差一点便能带给他至高无上的舒适体验，在幸福的巅峰将其终结。但事情并非如人所愿，刚离店门口便遭遇车祸。阿孝立刻进行急救措施，勉强使木村的心跳恢复。你个小王八蛋！进一步的治疗只能依靠医院了。木村的妻子来表示感谢，却未认出眼前这人是自己的亲生子。阿孝突然决定放弃复仇，从此失去了活下去的目标。日宅在家中不愿外出，连按摩店也失去了继续经营的意愿。小香向野田求助，以讲述此事。出乎意料的是，野田竟然同意帮助阿孝报仇。既然那人患有绝症，为何不救治他呢？不要低估我的经济实力和影响力。已经联系了全球最顶尖的脊柱肿瘤专家，即使花光所有积蓄也要保他性命，这样你就能重新启动你的复仇计划。但是有一个前提条件，要像剑次郎那样坚持到底。阿孝立即重燃斗志，准备投入第2场电视节目的竞争。小香不仅要追看北斗神拳，还要通过考试探求支撑剑次郎不懈战斗的动力是什么。小香认为是为了世界和平。阿孝戏谑道，那是联合国的任务。再次追问如何赢得同伴的认可，小香坦白地说，首先要找到与你有共同世界观的人。紧接着，中村这位超级硬核的宅男出现了，因与一位虚拟角色的恋爱结束而陷入难以自拔，听闻本地可以治愈情感创伤，遂决定尝试。他的虚拟爱人名为千佳，对他的挚爱深似海洋。然而随着角色的下架，无法在屏幕上重逢，他感到哀伤。中村虽能辨别虚拟与现实，心理障碍却难以跨越，导致夜晚频繁出现呼吸过度等问题。阿孝一掌劈下，等同于刺激了4个穴位，这是人人能够掌握的面部紧急救护方法。大致了解了情况，请您躺上治疗床。中村情感波动不定，伴随不规则的呼吸，缓解胸部压迫感需要通过震动，同时适当施压。仅几秒钟，中村就感到身体格外轻盈，但这种状态仅能持续短暂时刻，一旦冲动行事，又会复归旧状。治疗精神创伤更多依靠开解与引导，仅因一虚构角色退场，便以为是与之分离了吗？我钟爱的北斗神拳在30年前就完结了，但剑次郎从未在我心中消逝。阿平亦希望在心中永远铭记千佳。接着是对灵台穴的按压，这就是心脏所在。对于彻底的宅男来说，这种疗法尤其有益。电视节目《铁人按摩师》第2季第2场比赛拉开帷幕，主持人宣布北斗神拳继承者华丽登场。果不其然，又遭到了严厉的批评。这回的挑战者是病理学部门的主任西上，他曾因质疑东洋医学缺乏医疗证据而引发争议。双方初次交锋充满对立情绪。按照规则，挑战者需要发表讽刺宣言。作为一名实践医学的专家，西上以尖端技术审视患者，而你们这些按摩师真以为仅凭双手便能治愈吗？阿孝开始分析情况，他的脊椎轻微的偏向左侧，右腹斜肌略显肿胀，总体来说病情不算严重，双腿静脉呈现膨胀状态，显然是静脉曲张的症状。在把脉时，不断有关按摩无效的嘲讽声。诊断完毕，双方各抒己见。西上坚持认为单凭双手无法超越西医，阿孝则认为治疗和救人应去医院，但按摩能带来幸福感。随即直言他有结肠息肉。西上惊讶不已，问到怎知此事，阿孝坦诚回应：20年的时间里，通过这双手探索了无数人体，你的病情更为严重，向左下垂的肩膀，异常发达的腕屈肌，加之手腕的弯曲角度，这姿势真是过于引人注目。小香的父亲观看了节目后，大力称赞阿孝非常出色，只是他的说话方式略显古怪。久田得知小香月薪100万，感到难以置信，他凭何能与自己辛苦工作的薪水相当？阿孝解释说，与他在一起总能感到格外轻松。坦白说，就是喜欢小香。木村的手术极为成功，直到今日仍不知自己曾患癌症。按摩再次起到了重要作用。正如阿孝母亲所言，不能轻易让那个男人逝去。时间追溯到多年前，父亲因债务消失，母亲为偿债成为木村的女人，为了保护儿子，不得不同意与其在一起。原本以为木村只是个小流氓，没想到他有如此怪癖，一旦遭拒绝或阻止，便会伤人甚至杀人。那凶狠的模样让人不寒而栗。最难以忍受的是他经常对儿子动粗，试图制止却可能招致更严重的后果，因此只得默默忍受，自觉成为最失败的母亲。忍受这种痛苦的日子实在是悲哀，无奈之下只能寻找借口搬离，让祖母照看小阿孝。为确保木村对儿子的记忆完全消逝，淡忘往昔，让自己变得更加坚强，母亲也一直秘密策划着复仇。在他身为头目最骄傲的时刻下手，一举将其除去。目前那男人正在乡间别墅疗养，阿孝决定改变原先的计划，选择即刻行动。与此同时，母亲亦准备执行同样的行动，以此宣泄30年的积怨。说实话，木村运气实在不佳，先是遭车祸，紧接着又遭遇爆炸，身变重伤，无处完好。
母亲决心要结束这个男人的生命。阿孝再次转变了想法，觉得杀掉一个已是废人的他并不值得。阿孝嫉妒心发作，我将指导你如何实施完美的复仇，让他每日在痛苦中挣扎，生不如死才是真正的复仇。复仇的过程虽缓慢，却会带来深切的快感。母亲愉快地接受了这样的复仇计划。阿孝的手掌受伤，小香自告奋勇接手按摩院，暗自质疑小香是否在背后嘲笑：你是不是认为没有我，你也能应对一切？不然你自己开一家按摩店试试。小香这次机智地避开了危险，将自己伪装成尤尤利亚，从而逃过了一劫。听到野田说木村依靠机械生存非常痛苦，但决定不再提供任何后续治疗费用，于是与野田展开了激烈的争吵。一旦停止供给，阿孝就没钱去风俗店研究人体学，也无法继续每日玩弹珠游戏。野田可以理解去风俗店的理由，但对于弹珠游戏则完全无法认同。遗产分配手续已在进行中，按摩院的楼宇也将留给次子。以后阿孝不仅要自掏腰包支付房租，而且不会得到任何经济支援，无论是复仇还是其他计划，都要依靠自己的努力。离开时还想再借5000日元作为生活费。按摩铁人大赛迎来决赛时刻，北斗按摩师剑次郎在此登场。阿孝对主持人大声斥责：老子才不是从这里诞生的呢！决赛对手和之前相比，完全不在一个层次。本次挑战者是位漂亮姑娘，在这个世界上最讨厌的就是人手，只要稍微碰触敏感肌肤就会大爆炸。即使这样，也想尝试下按摩，挑战自我。姑娘人送外号别碰我。敏感女王在摄像机面前有点紧张，因此获得双倍敏感，状态已达巅峰。接下来进行嘲讽宣言：本人从出生身体就非常敏感，稍微被别人碰一下就会奇痒无比。从2岁就开始自己洗澡，已然超出老王认知，再加上容易紧张，所以肩膀就会变得特别僵硬。比赛开始前，主持人要测试下敏感度，如果能让别碰我接受按摩就算胜利，失败则淘汰滚出碗里。精油大师阿布表示，通过精油护理曾让无数客户满意，加上特殊混合手法加持，兄弟们这一局我躺赢。1973年石油危机世界大混乱时出生，老爹经营了30个加油站，和日本首屈一指的芝麻油手艺人结婚，可以说是个从出生就跟你打交道的男人。不过最终和父母走在了不一样的道路上，因为运用精油更能直接和人体进行接触，赌上自己人生，方才创造出超级无敌至尊精油，效果至少翻倍。基础油采用地中海杏仁和法国葡萄制作而成，对皮肤无刺激，可以缓解敏感症状，再加上缓解神经紧张功能的丝柏油等一堆没听过的鬼东西，最后将它们一一倒入杯中，空气中弥漫的香气让别碰我露出久违笑容。就这样，精油大师被淘汰。接下来轮到泰式按摩大师挑战。6岁那年去了泰国，20岁之前由当地僧人抚养长大，师傅是泰国传统医疗界最高权威。从零开始学习的自己就这样慢慢长大。师傅给了2个选择，是回国还是继续当一辈子僧人。由于要剃头，想都不想直接回国，被制止之际，原想继续发表意见，在起始之前必须沉浸于冥想的世界，温柔地闭上双眼，专注通过鼻孔深深地吸入一口清新空气，然后缓缓地将其释放。只有当你完全投入于呼吸，你才能真正掌控你的心灵。透过你的面孔可以窥见，我的内心已恢复宁静。这一刻无疑是最佳的行动时机。然而，我发现自己未能进入正确的心境。老王刚准备开始介绍自己，却被主持人的打断。你难道不知道前2位参赛者的表现吗？不要再多说了，快点开始吧。这时，别碰我从冥想状态中渐渐恢复意识。为了不负众望地完成这一挑战，请求2位兄弟并肩作战。这是号称能达到气功按摩巅峰的技艺，甚至无需触及肌肤也能施展。当复仇者联盟共同对抗那恶灵，阿孝不愿再看他们闹剧，仅用一式昏厥神拳轻松解决，在瞬间击败别碰我。现场气氛达到顶峰，3位大师面对此景无言以对。能缓解瘙痒的穴位基本上就是这些了。阿孝的按摩技巧暂时让别碰我重获新生，要想彻底痊愈，还需要我们大家共同努力。在房间中点燃阿布品牌的香薰，搭配上佐藤式的冥想法，保持内心的平和，尝试老王特有的气功治疗，方能真正重生。就这样，钢铁人比赛也画上了圆满的句点。木村最终被安置在一间荒凉的仓库之中，痛苦而又孤独地存活着，在梦中感受到了身处地狱的恐惧，无法自由地迈出步伐。尽管如此，他仍旧固执地叫嚣，只因杀了些许人便遭此重罚，这实在说不过去。又到了关森接受按摩的时间了，小弟因为有事，所以会晚一些过来，多亏了阿孝的帮助。他已经确信自己即将晋升为相扑界的顶级力士，但他决心放弃这份荣耀，追随年轻时的梦想，转型成为一名芭蕾舞者。阿孝禁止他再次光顾。关森察觉自己的体型缺陷，询问是否可能变得苗条。阿孝运用其脂肪分解神技，这将带来剧烈的痛苦。关森本不耐疼痛，连注射都畏惧，为了跳舞的梦想，决定孤注一掷。钱小香为关森身体抹上油脂，小弟对此场景满脸困惑。
误以为大哥是个怪人。1天过后，仍不确定关森是否瘦身成功。阿笑有其他事务待办，嘱咐他们回家不要多嘴。对自己来说，这是乐事。阿笑每日令木村体验极端转变，木村全知却感无能为力。今日是头部按摩的特别服务，木村在内心狂骂不要这般宠溺，原因在于随后的痛苦将加倍。不知这一切何时才能画上句点？医生复诊发现状况正缓慢好转，可能你真的能够拯救他。阿笑母亲中明白自己儿子就是阿笑，早已丧失做母亲的权利，其儿子已经成为出色的人，无需再打扰他。但木村必须亲手解决，因此请求九田帮忙潜入仓库，不惜一切代价。木村梦见死神像亲父，自认为恶贯满盈，渴望解脱，死神却不屈服于他的愿望，遭受连番耳光。忽然醒来，发现真是阿笑在身旁。醒来时痛楚难耐，宁愿昏迷中找寻安宁。九田则是金钱办事，将仓库钥匙交与阿笑之母。夜幕深沉，狂风肆虐，木村的身体出现了异常。阿笑沉浸在梦境之中，梦见了剑次郎的身影。剑次郎带着质问的语气问他：是不是你在模仿我？你真的理解我那英勇的一生吗？有没有在绝望的世界中挣扎求生？你的身上有没有被人用力戳出伤口？那件你穿的马甲看起来相当昂贵啊，我一直只选用那些价格低廉的衣物。你可曾知道我的那件破旧衣服被我缝了多少次？阿笑心有畏惧，不敢正面回答，头脑中充满了嗡嗡的回声。于是他说：那件马甲就送给你了，连裤子和靴子也一并送上。你有没有对你母亲提过想要成为像剑次郎那样的人？阿笑回忆说，小时候曾经隐约提及过此事。剑次郎显得有些不悦，决心要让你的母亲知道，真正的剑次郎是一位潜行暗杀的拳法大师，每一次都用北斗神拳扫清敌人，但是千万不可真的动手杀人，因为我仅仅是漫画中的存在。当阿笑从梦中醒来，却发现木村已无心跳。次日清晨，医生宣布木村的死讯，母子二人虽然不甘心，但也不得不释然，双手未沾人血，这也许是一种解脱。按摩院的门始终紧闭，小香不得不去询问野田发生了何事。野田安抚了小香的忧虑，建议给阿笑一些缓冲的时间，毕竟他是凭借着复仇的信念走到今天，在这个过程中，他必定也获得了一些更加珍贵的东西，例如揭开了真相之谜，以及体会到了真正的幸福。于是，以复仇为终点的生命轨迹并未白费。相信阿笑也已经认识到这一切。1个月之后，小香收到了重启营业的通知，她的父亲暗中提示女儿要好好珍惜这位按摩师。虽然仅仅1个月的时间，感觉却像是隔了1个世纪。阿笑更换了一个全新、更大的招牌。这是他和中村共同策划的成果，在按摩的职业道路上，他不断挑战新的高度，而且无需走上杀戮的道路，所以顾客们应在门前给予他们敬意。小香和中村携手支持阿笑，共同成就一番事业。开业典礼大获成功。